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笑。接下来呢，给大家模仿一段电视剧的配音，也是大家非常喜欢的一部电视剧《西游记》。还希望大家点点关注、转发、加评论，谢谢大家。唐玄奘近前听风，一路西行，九九八十一难，取得真经，修得正果，封你为论坛功德佛。阿弥陀佛，谢佛祖。孙悟空听风，保佑唐僧西天取经，降妖除魔，有始有功，加封你为斗战胜佛。哦，多谢佛祖，谢佛祖，师父，师父，如今俺老孙也成佛了。哦，菩萨，当年是你让俺师父念什么紧箍咒，如今俺也成佛了，你就念个松箍咒，把它摘了去吧。啊，菩萨，你个泼猴，你摸摸看。哦哦，没了，多谢菩萨。佛爷爷，佛爷爷，这师父师兄都成佛了，我老猪是什么佛呀？啊！八戒，入我沙门，可做个净坛使者。啊！他们都成佛了，我干嘛做个使者呀？我不当使者。八戒，天下诸多佛事，由你来净坛享受供奉，乃是美差呀。哈哈哈哈哈。哦，美差呀。佛爷爷还真吓着我。多谢佛爷爷，多谢佛爷爷。沙悟净，封你为金身罗汉，白龙马，随四众回到东土大唐领取真经去吧。